后来，这个国民党明仔载要开中常会，到时阵应该就会来宣布到总统的参选人。而这个关键时刻，郭台铭甲侯友宜双方暗中的拼斗嘛台面化咯。根据就了解，郭台铭的阵营为着要争取中常委连署签名，是敲电话敲真勤。有一寡中常委讲，是敲甲电话线强要小气，压力真大。若挺侯友宜的新北市的议长蒋金红，甚至是决定提早返来台湾到中常会来坐镇。国民党内有不少人是真烦恼，讲这个火车会对弄对团结不利。今仔日中昼，本来有一场挺郭台铭的记者会，临时来喊停。宣明智嘛透过特助来表示，因案挺郭台铭的参会嘛来取消，讲惊会造成误会。那晚上那个取消，好，晚上那个取消，先取消。本来拍算日早起要伫天星饭店召开定调郭台铭参选2024年总统的记者会，奈雄取消。郭董事长昨天跟主席讨论了大概4、5个小时啊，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些讨论。为着要拼提名，郭阵营的动作是愈来愈大。烦恼讲，这个中常会迄天。甲挺侯友宜的阵营的正面对决，新北市议长蒋金红决定提早返来台湾挺侯友宜。你明天会到中常会吗？应该会，就是应该是平平气气啊。不过无到最后一刻，郭阵营无要放弃。经过了解，为了争取中常委连署签名，郭阵营一直打电话或者中常委拜托因支持。有一寡常委讲，真正感觉真困扰。所以今天的参会确实已经有中常委觉得非常不舒服。说中常委被收买也好，什么吃个饭就扔，这不存在。所以从我们的高度，我们的决策品质不是这样子的。一样是挺过啊，这没有疑问啊。在国民党公布人选前，郭台铭甲侯友宜两方的阵营正面对决，要安怎团结整合，这是上大的挑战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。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